刚刚我们看到 concrete 这个字，concrete 当做混凝土啊，混凝土这种东西又会怎么样？你看刚刚的具体意象，具体的那个图像就是像这样子，有没有？你是摸得到的，有形体的，而且还很坚硬。所以这个字如果后来延伸啊，concrete 这个字混凝土啊，我们就用它这种外形很坚硬啊，很具体摸得到，来延伸为它当形容词，就是具体的咯，东西很确实，你是看得到的，很清楚看见的，叫做 concrete，具体的、确实的。好，那我们看课本的例句哦。他说呢，Nicholas only give the managers a vague idea for the new project。But he promised to come up with something concrete soon。好，我们的 Nicholas 呢，他今天呢，only 只有给了我们的 manager，给了我们的经理一个很 vague，一个非常模糊的想法。他今天提出来的是一个很 vague 模糊的想法，for the new project 对于我们这一次的新企划案，今天他只能够提议出模糊的概念想法，但是哦，他今天也保证了，he promised to 就是答应允诺去做什么事，但是他也允诺了他会去 come up with 这三个字画起来，come up with 我们第一课第一册的片语。Come up with 翻译成想出来，他也答应呢，他会去 come up with，他会想出来 something concrete，他一定会去想出一些能够有 concrete 有具体的东西出来，有具体的东西叫 something concrete。各位留意这个 something，这个我们在国中学过 something 这种不定代名词，没有办法指定的这种代名词，它的形容词要放在后面，对不对？它的形容词要放在后面往前修饰，像是还有哪些？nothing，还有 anything，还有 something，它们的形容词都要放在后头，由后往前修饰。所以呢，一些很具体的东西不是 concrete something 哦，而是 something concrete 啊，形容词是摆在后头。有些新的东西叫 something new，对不对？something concrete，所以那些具体的东西，他说他一定会 come up with，他会想出来。好，再来我们往下看。我们刚刚看到这个 give，老师特别把它画起来，为什么？它是授予动词。授予动词后面呢，你可以先加人。我给了这个人，然后呢，什么东西？一个 vague idea 给他这个事物。好，说我们研究一下什么是授予动词哦。授予动词的写法有两种，因为它有两种受词。如果你是先写第人，把人这个受词先写，你就可以直接加事情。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刚刚课本是说 give the manager，然后呢，an vague idea 给一个他很模糊的这个想法。那现在呢，你也可以把这个模糊想法放到前面来。那可是这时候要留意哦，当你把这个直接受词，也是这个事物放到前面来的时候，需要多一个介系词才能够加对象，所以就变成他怎么样？Nicholas give the vague idea to the manager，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替换哈。所以授予动词呢，因为有两种受词，会造成有两种不同的写法。好，再来我们看到第七这个单字叫 courtyard，这个 courtyard 的这个字呢，直接猜啊，其实 yard 我们都知道，yard 是国中学的单词，对不对？yard 这个字叫做院子，我们家前方那个院子叫 yard。那什么叫 court？court 这个字叫做宫廷，所以呢，它一开始本来是宫廷里头的院子，我们叫做 courtyard。宫廷里头的院子呢，好，引申就是有那个意象，就是庭院。宫廷，你像你现在看到这个。来，宫廷前方这个院子，这个院子有很漂亮的植栽啊，很漂亮的 decoration 啊，装潢。它延伸这个意象，就是我们家前方的这个院子。好，所以院子呢，庭院呢，就可以用这个 courtyard 来做表示。好，那我们看例句哦，Mrs. Ramos enjoys having an afternoon nap in her tree shaded courtyard every day。我们的 Roma 小姐，她非常的 enjoy。什么叫 enjoy？enjoy 这个字叫享受，那这个字是特殊动词哦，它后面一定要加上 ing。如果它后面有动作的话，它的动作一定是要 ing。好，所以我们的这个呢，Remo 小姐她非常的 enjoy，她很享受呢，能够拥有一段呢 afternoon 下午的 nap，午后的小歇，午后的 nap 小小的午睡。她睡在哪里？In her tree shady 的，她选择睡在她的 tree 树的下面那个 shade 叫影子。那两个字合在一起，tree shady 的，就是呢被树呢弄成有遮荫的、有树的阴影的这个 courtyard 这个院子前每天。